一起看，我看不着，我这儿有那个延迟啊。我现在看不着，我有延迟。好，因为粉丝们直接就说要了。哦，读粉丝留言，好啊。嗯，这个是。哎，我就不用拿那个手机了，我来用我最常用的方法给你们读一下留言。对，我有一个用微信登的，就是只能浏览的号，然后我一般会在就这样上面搜我自己，然后读留言。很洋气的，看刚刚搜出来的留言，啊，昭林25岁，生日快乐，平安喜乐，越来越好，未来可期，生日愿望都会实现。你的剧什么时候播？等着，我也在等。还有广告呢。哇，有人在看着笔记，然后在小窗口看我的。看我的那个直播 ，no， 啊，你们都截下来了，截下来我就不用那个什么了。哦，邢兆林真是行走的衣服架子，好，我知道了，谢谢啊，我也觉得。这种我一般就不会回复了，哇，颜值太高了，这个我不知道回什么。直播状态好好，哦，因为我最近研究了一个瘦脸操，就是我觉得还不错，就是虽然这个过程有点丑，但是你们别介意。然后我觉得对瘦脸是非常有效果，特别是瘦这个地方啊，瘦脸操看好了，就是你首先你要先把嘴使上劲儿，像做的就这样，然后把它做大，然后就能把这一块的肉瘦掉。每天做，我一般是早上起床做30次，晚上睡觉前做30次，就这样。当然我男孩我不太在意法令纹，但是这样的话好像是有效果的，因为我自己这样做完好像是脸有瘦啊，所以你们可以试一下啊。当然了，就是也不一定有依据啊，但我感觉是有效果的，你可以对比一下之前的直播，我也没开瘦脸啊，我觉得应该是有效果的。喏，给你们原相机看，感觉这是能看到。OK， 看，我觉得是有效果的啊。看出来是真的想要用心教他了。大家男演员把自己的包袱稍微减一减。OK， 好嘞，减回来一点点。好，然后哎要继续读东西了，别急啊，别急。我等会儿我点进超话里面看看吧。进超话，我老在实时里面看了。其实我们那天超话活动的时候，我们也有，我们打印了一下。哦，好嘞，太好了。这样子可以